据台湾媒体报道，台军志愿役招募成效逐年降低，主战部队编线比不足。台防务部门宣称，未来要到乡镇举行招募座谈，目标锁定两类人。据报道，从明年元旦开始，台湾地区的义务役役期将延长为一年。可是近年来，台军志愿役部队人数出现持续下降趋势，第一线作战部队的员额更是严重不足。签志愿役吗？我不会签，因为我觉得钱没有比较多，然后自由度比较少。我想我应该不会签志愿役，因为我觉得我的人生还有很多其他事情可以做。台防务部门近日在检讨近三年志愿役兵力现况后，认为是受台湾社会少子化趋势、新冠疫情、就业市场竞争影响等因素，加上福利待遇诱因不足，对台军招募留营工作产生严重冲击。特别是受到少子化持续影响，自2022年起，台军整体志愿役人数呈现下降趋势，原因是人力来源减少，可征役男数逐年减少。2023年首度跌破10万人，后续年度招获数将呈现缓降趋势。道理很简单嘛，大家怕打仗嘛，志愿役就是跑到第一线呢，志愿役要冲锋陷阵呢，前面杀敌呀。台湾真的紧张，特别年轻人害怕。至于如何精进招募工作，台防部门表示，要增加台军招募员编制人数，针对招募成效不佳的个人，要适时调整职务，并对达成目标招募人员采重赏方式公开表扬。此外，台防部门还宣称将落实乡镇招募座谈，为扩大社会青年来源，规划结合单位所辖责任区乡镇村里部落与相关人士办理座谈，发掘待业青年或薪资较低的意愿人员，以拓展台军的兵源渠道。但看看台湾民众的反应，可以想见他们未来的招募成效。新面临的话，孩子真的就是损失啊，是我们唯一的根了。支持民进党的去当。相关问题，我们来请教台北的时事评论员谢寒冰。谢先生您好。台防务部门打算将待业青年或者是薪资较低的意愿人员呢作为志愿役招募对象，那么这是不是典型的把弱势群体推上战场送死？为什么台防务部门不在民进党党员里面招人呢？其实这也是我们觉得非常奇怪的地方啊，也就是民进党老是在宣传说啊，台湾很多人都是爱乡土，都是誓死抵抗到底，都会站到最后一兵一卒。那光是民党党员就好几十万啊，就很够了、啊，就他们直接去当兵不就结了吗？那为什么还会每一次招募都招募不到人呢？其实很简单嘛，像现在这个社会，谁愿意去打仗？谁愿意去当炮灰？谁愿意去牺牲？大家都想好好过自己的生活，谁都想要和平，谁都不想要战争。那明明就是因为民进党错误的政策，把台湾一路带向战争的边缘，然后现在找不到人，又在那边想要用各种奇怪的方法去招募这些弱势的年轻人。那你是就是看准这些人因为找不到工作吃不到饭，所以让他们来当军人吗？那请问一下，这样的军人的素质够格吗？这样子真的会有战力吗？只是为了求一个温饱来当兵，请问一下，这样的军队真的有办法作战吗？应该要做的就是尽力避免战争，尽力不要把整个台湾带到战争的边缘，而不是跟着美国人一鼻孔出气，美国叫你干嘛就干嘛，为了美国人去牺牲自己的生命，为了美国人把台湾几十年辛苦的建设全部付之一炬，这是完全不正确的一个事情。可是民进党为了他自己，为了去煽动年轻人，所以就老是跟着美国这样走，到最后的结果只会把台湾带走，带向悲惨的局面而已。所以我个人认为这是非常糟糕的一件事情。那民进党自己都不愿意当兵，那何况叫别人去当炮灰去送死呢？我觉得民进党如果真的像他们自己所说的这么想要保卫台湾，这么想要跟对岸打一仗的话，拜托民进党自己先去当兵。好，感谢谢先生的点评。